香港考评局爆出汉奸历史试题极其荒谬，香港教育局长杨润雄严肃跟进后，有人却在网上公开他儿子的资料，言论充斥恐吓。此次试题究竟是专业失误，还是有些人别有用心？请继续收看。对这个新闻我是关注了的，关注的时候其实我像所有的我们在座的人一样，其实我内心是很不平对这个事情。一方面是气愤，另外一方面我们都是老师嘛，所以我们从教育本身的角度出发，我觉得实际上很多现在的考题它都是一个辩论题，对吗？这个题本身是辩论题啊，对，对吧？就是是还是否的问题。嗯，那么辩论题就实际上是它的出发点是考察这个学生是否有独立思考能力和一个我们叫批判性思维，对吗？叫 critical thinking。那么我想麦子也很清楚，在西方的教育里面，包括现在现代化的教育里面，这是一个考验学生思考能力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对，他想达到那个目标，我觉得也是没有什么问题了。就是不过他选的题，对，他想走这个，我觉得就是培养学生的独立思考和这个批判性思维固然是重要的，但是不能混淆和模糊是非观。是非观里包括历史的是非观、人生的是非观。这个题目，我就说，我是觉得教育或者我们教学里面，我们所有的考试也好，教育的理念也好，它最终指向什么？很多个教育里面的细节，其实我们看，其实它背后都有一些指向。那么你是指向，真还是假？你指向是善还是恶？对，对吗？你指向的是美还是丑？我觉得这是一个最大的考量，就是一个是非观。如果你连这个是非观的这个把握、这个指向、这个方向和目标都没有把握清楚的话，那么这个考试首先我说是无效的，另外一个也是害人的。我们说这是一碗毒鸡汤。日本侵华这件事，我觉得我们拿出来讨论就已经很抬举它了。是真的，它根本都不值得我们去做它。就是这些人，就是侵华战争这个是已经历史的一个铁定的事实，是吧？就说你已经是你现在它放大这件事情，其实是马照之心。而且特别在这样的一个时期，其实不言而喻的，对，因为从这个去年的六月到现在整整一年的时间，香港的一些港督在干什么，他们其实是非常清楚的。然后他们利用各种，可以挤进去的一些缝隙，甚至司法上的一些或者教育上一些的，他们总是希望能够通过一些好像是正义的一些好像正规的一些渠道，希望把他们的一些观点能够传播出去，甚至去颠覆很多很多事实的内容。这个我觉得有头脑的人都懂得这段历史，他们对这个世界是有一个很公正的评判的，不是说你哪一句话、你某一个课题能够改变什么。我相信他们是没有资格也没有能力的。对，其实我看这个，如果我是学生了，我打开这个问卷了，我看到这个问题，我会很恐慌的。对，为什么？因为我达成这个，我对导向嘛。你怎么回答，你都可以找一些依据。但是呢，你这样回答，然后呢，考官跟你的观点不一样，那你就没过。那你这样回答，考官跟你的观点不一样，你又没过了，所以你是怎么样不好？就是我感觉进退两难呢，真的很不好。其实他拿出来，他就是在鼓励一些人敢这样去想。我觉得其实是这样的一个，就是他会就敢把这个去想。哦，可以拿出来说吗？就是有些东西是违背人性的东西，他敢拿出来放大。其实这一点，我觉得是最大的一个恶流之处。我觉得是这样的。那我们看到这个事情的后续，就是香港教育局局长杨润雄，他是果断要求考评局取消这个问题。是好，这个我们可以理解。然后考评局也是出来道歉，对吧？这个反应是有的。但是呢，之后呢，杨局长他的儿子的个人资料就是被挖掘出来了，被曝光了。这个我觉得太是，所以他们一边在捍卫人性，一边又把人性的这种给人就在颠覆这些。所以我们说，我们这个教育和政治就扯在一起了，是很尴尬了。就对，其实还有一点，从这件事情反而我们往前推，我们往前推的话，反而能看出前段时间为什么有那么多骚乱也好，那么多是吧？
这种我们不愿意看到的一些乱象，对，非常正确，对吧？嗯，对，就是看到了他这个其实因果它是相辅相成的，就是因为可能长期以来没有注意到这个问题，而且这种大家都知道，刚才我们看了，我们讲了这么多，让我们看到这个本身这个命题就不具备有辩驳性，就像冯老师说的，你本身这个人类历史上这么一个是吗？就是恶行是受到世界公认的批判的这种恶行，怎么还有这种拿出来辩驳的意义和价值呢？他连拿出来辩驳的这种本身就不具备，是吗？就不具备这种就拿出来讨论的这么一个意义。是，所以说就是因为过去没有重视这个问题，可能还有很多，今天可能是侵华战争，下一次没准还有别的任何一个反人类的事情拿出来做一个正确是正还是反的这么一个讨论。对对对对对，那么就助长了，就像冯老师刚才说的，你暗示了很多人是可以往另外一个恶的方面去想的，这就是拉出了人性中间，或者说把恶的一方面把它给拉出来。对，我相信可能法律学院它里面可能会有一个闭门的课程是来讨论这种东西了，就是你拿一个很荒谬的一个说法了，你来变那个来证明它了，但是呢就是相当于高考哈，就是这个就是他主要是在这样一个，人家就是要去讨论这个问题，如果一个是其他的一个没有知名的一个校考或怎么都没有问题，他是拉到这样一个高度来，所以会备受关注，也是这样的。他其实在试探这个政府的一个底线，是吧？那这个底线，我想是他是也没有能力去试探的，对吧？那最终是他会知道这个试探的结果是怎么样的。那说这种荒谬的话题了，其实呢也是展现出来了，就是教育行业教师们都要很专业，都要很敬业才行了，不能就随便去弄这种题哈。就是你们的贡献就是非常伟大，我们下一代的孩子是有了你们就是很幸福。